工业化的位置在台北的东方这个地方，预估它未来是持续慢慢的向西移动。但是在今天来说，北台湾地区已经受到它的外围的环流影响，开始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我们也要注意到中南部地区到时候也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出现，其他地区的话则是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情形。至于查帕克台风，它现在目前已经进到陆地这个地方来了，未来它的强度又因为在陆地上受到破坏慢慢的减弱。而烟花台风它目前所处的环境来说，相对来说是有利的，海温来说是够，所以未来它在持续向西缓慢移动的过程当中，它还是有持续增强的空间。不过预估现在目前的强度大概还是维持一个中度台风的等级。我们再从路径测图上面可以看到，烟花台风未来呢，在明天的时候早上八点向西移动，来到琉球南方海面这个位置，一直到周五的时候再逐渐的向西北的方向移动。预估周六来到台湾东北边这个海面的地方，一直到周日的时候来到接近中国大陆这沿海的部分。那么它持续向西转西北西方向的移动的过程当中，我们要留意刚刚提到今天的天气受到外围环流影响，所以北台湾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但这降雨从今天晚上以后到周四开始，它的时间会变得越来越频繁一点，北部的降雨来说它会越来的越明显，一直到周五到周六这段期间，下雨的情况更是比较明显一点哦。主要来说，在中部以北地区、宜兰地区下雨的情况比较明显以外，其他地方也都会有短暂阵雨或雷雨。我们要提醒，刚刚提到的中部以北跟宜兰地区这些地方，可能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的等级的降雨，尤其在北部的山区，因为到时候周五周六台风来到这个地方，它的逆时针环流带来的风向，这个风向对于我们的北部山区的降雨来说，造成的降雨会可能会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雨量，这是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我们再回到今天的降雨的趋势上来看，刚好提到今天白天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的影响，我们在北部地区都有一些比较局部的降雨出现，另外在中南部地区也都会有一些局部的零星的降雨出现。另外花东其他地区的话，白天则是多云到晴，但是要留意午后雷阵雨。那我们从今天晚上以后的电量降水预报图，我们更可以看到刚好提到外围环流的影响，今天晚上以后的降雨来说会越来越明显，因为它下雨的时间频率会越来越高一点点，白天只是间歇性的降雨，所以高温都可以来到33度，或是在中部地区也来到35度，但进入到晚上以后，提醒大家北部地区的降雨来说会越来越持续一点的。我们最后再为大家分析一下，预估在明天开始，我们的降雨来说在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也就是整个北台湾地区，我们的降雨的情况会越来越明显一点，然后中南部的降雨也从今天的零星降雨那个整个范围来说再更扩大一点点，但周五周六来说台风最接近我们的过程当中，我们要留意降雨的时间也会慢慢的提高，但是这个台风的路径所造成的不确定性我们要特别注意的，因为我们刚好提到台风其实在今天来说它的移动速度相对也是比预测来说缓慢一点点的。那么在未来的过程当中，因为随着北边的太平洋高压它的强度会再减弱一点点，所以说预估在台风往北边移动的过程当中，我们要留意它是不是有更向北在偏转的可能，或者是说其实太平洋高压它不如预期的来的偏弱一些，它实际还是照这个路径来说来移动。那么我们还是要提醒，目前的路径跟昨天来说虽然有北偏的情况，但是整体的风跟雨，我们还提醒在北台湾地区的朋友们要留意，周五周六来说这个降雨跟风力相对影响是比较明显，尤其在北部山区可能都还是有局部豪雨以上的降雨，